他只是回头看了一眼，就给自己惹上了麻烦。见有人闹事儿，身为安保的老王立马过去揪住男人的耳朵，本以为将人带走就能平息此事，不料男人很是嚣张，根本看不起作为安保的老王。面对男人的威胁，老王一忍再忍，可随之对方竟发动了攻击。老王一个躲闪，男人重心不稳，一头磕在了台阶上，顿时血流不止，当场死亡。同事赶来也被眼前的一幕吓傻，回过神来的老王赶紧逃离。回到家后的老王也得知自己被老板炒了鱿鱼，但他现在急需用钱，女儿的学费已经拖欠了很长时间，学校一直在催。老王当即找到一家新的酒吧应聘，老板带着他走进了地下室，里面有四五个壮汉，战斗到最后的人就能得到工作。壮汉们也没有多说废话，顿时扭打在一起。老王为了得到工作疯狂的攻击，他使出浑身解数击倒了几个男人，还没来得及缓口气，突然被一个几百斤的黑人打倒。重伤的老王无奈地看着眼前的一切，在吐出一口鲜血后，他用尽全力站起身，可随之黑人如同肉盾，几轮攻击对他都没有效果。老王只得利用走位限制他的发挥，趁着黑人体力不支，他再次发动了一轮猛烈的进攻。扭打之际，老王用手臂死死地裸绞住他的脖子，直至黑人昏死过去。老板就站在一旁冷漠地看着，当即宣布老王成为新的安保。得到工作的他清洗了身上的血迹，随后赶紧拿着工资来到了女儿的学校，将学费交到了校长手里。可离开的时候却被两个警察拦住，老王被带到了警局。警长告诉他，新酒吧老板实际上是一个印假钞的罪犯，有20多个国家想要抓住他。警长想让其做卧底，收集印假钞的证据，可老王害怕女儿受到牵连，便没有答应。随之警长竟拿出他意外致人死亡为理由，威胁要将他关进监狱，女儿也会被人领养，最终他会家破人亡。无辜的老王想解释真相，可警长根本不听。为了能和女儿生活在一起，老王只得答应做卧底，从而得到立功的机会。夜晚来到酒吧的老王干得十分卖力，见到喜欢动手动脚的客人便将其赶了出去。下班后，老板告诉老王，由于他近期的出色表现，老大光头想要见他。可随之老王刚一坐进车内，就被一把匕首抵住了脖子。原来是光头不信任他，害怕他是卧底，翻看手机后发现只有一个号码，随后他便拨了过去。保镖接到老板指令来出任务，却把女儿留在了车内。随之刚进入仓库，就听见女儿的求救声。老王迅速冲出仓库，结果女儿已经被劫走。他愤怒地找到了老板，用一招空手接白刃夺过手枪。老板告诉他，只要完成了任务就能接回女儿。迫于压力，老王只得顺从。两人开车驶进了一个林荫小路，老板拿出一张照片，任务就是抓住照片上的男人。老王穿过树林来到了一栋别墅，小心翼翼地走上楼，用灵活的走位避开了屋内巡逻的杀手，终于在一个房间内找到了男人。老王带着男人迅速下楼，一边开枪反击一边撤离，终于在最后时刻登上了前来接应的车。完成任务后的老王来到了五星级酒店，打开房门后发现一个女人正陪着女儿画画，悬着的心也终于放下。回到家，老王用沙袋发泄心中的愤怒，他害怕女儿再次受到伤害，便和警长悄悄见了面。他希望警察能够给予女儿安全，可随之警长只是用借口搪塞他，并不打算做出什么实际行动。晚上回到酒吧的老王见到了光头，光头给他倒了一杯酒，称赞他是个人才，只因自己常在刀尖上行走，不得不对身边的人做出考验。随后他拿出一笔钱，算是对劫走女儿的补偿。光头也对他取得了完全的信任，见有赚大钱的机会，老王表示还想再干一单。于是光头让他和老板带着绑架来的男人，以此为筹码去和波兰黑帮交换假钞水印。随后他们驱车来到了地下停车场，老王按照约定将男人押送了过去，可不料对方不守规矩，想要黑吃黑。为了自保，老王只能反击，他让老板拿着假钞水印先走，然后两人迅速回到车上，一脚地板油开始疯狂逃命。黑帮明显是有备而来，用精良的武器疯狂射击。如此危机时刻，老王心生一计，在将黑帮车辆甩开后，把车停进车位，关闭了车灯。黑帮的车从旁边经过，众人吓得大气都不敢出。正当老王以为安全时，对方的车却突然停了下来，几人躲在车内，连喘气都不敢大声。追杀他们的黑帮就在附近，想不到车刚过去却突然停下。老王意识到已经暴露，赶紧一脚油门冲了出去，眼看即将被追上，老王灵机一动，猛踩油门，凭借出色车技成功度过一个急转弯。可身后的追车却没能那么幸运，
成功逃离后，光头迫不及待地拿出箱子，毫不在意车内惨死的老板。此时他关心的只有箱子里的假钞水印。见水印完好无损，光头顿时欣喜若狂。他命令老王一把火将车子和尸体烧尽。见光头做事如此决绝，老王内心顿时五味杂陈。回到家后，老王拨通了警长的电话，他告诉警长，光头已经得到了假钞水印，随时可能会开始生产假币。警长命令他继续监视，如果出现假币，立刻向他汇报。下雨天，老王湿漉漉地坐上了车。光头想让他监视并保护一个女人，如果他出现意外，所有的计划都将泡汤。见事情如此严重，老王赶紧来到了女人的房间。女人痛苦地坐在洗漱台上，她告诉老王自己是一个印刷高手，原本她只是想印刷点钱来为父亲还债，可尝到甜头后根本停不下来，贪婪占据了她的内心，直到光头找到了她。此时她想跑也跑不了了，最终沦为了印钞的工具。老王很同情她的遭遇，但又不得不带着她来到了印刷工厂。看着女人离去的背影，老王立即将印刷厂地址告诉了警长。印刷厂被突击检查，女人也被逮捕。可令人意想不到的是，警察并没有找到假币。气急败坏的警长找到了老王，他认为是老王错误的判断导致了行动的失败，此番打草惊蛇会让光头逃走。老王思索片刻后，终于想到了一个办法，他找到了被逮捕的女人，告诉她自己是卧底。在老王苦口婆心的劝说下，女人感受到了他的善意，最终决定帮助他找到假钞。事后老王找到光头，此时他正因为警察突袭的事而烦恼，他认为一定是有人泄密给了警察，如果不查出卧底是谁，必然后患无穷。于是光头带着老王来到了一个小弟家中，一开门便对着他一顿拳脚相加。他让小弟交代出卖自己的经过，小弟被打得满脸是血，绝望地表示自己一直都对他忠心耿耿，相反新来的老王才有可能是卧底。光头见他挑拨离间，便拔出了手枪。随后光头带着老王来到了仓库，因为警方没有发现假钞，所以女人很快被释放。再次见到老王，女人只是看了看，并没有揭穿他的身份。他将水印依次放在打印机上，光头则负责在一旁落好纸币。经过长时间的印刷，大量纸币塞满了背包。光头将包递给老王，让他拿到车上。可随之他刚走到门口，大批警力就冲进了仓库。原来是老王提前向警长通风报信，光头被警察团团围住。他不敢相信自己最信任的老王竟是卧底。光头扔掉枪举手投降，老王则痛苦地倒地。然而警长根本就没想给光头活着的机会，抬手一枪便处决了他。随后走向女人，对着她清空了弹夹。警长的一番操作看得老王目瞪口呆，原来他的目的不是抓住光头，而是想要独吞他印出来的钱。趁着警长的小弟提前走出仓库，老王一脚踹倒了想要杀人灭口的警长。这时警长想要呼喊同伴，老王则掐住了他的脖子，用拳头狠狠地砸在了他的脸上。警长的小弟听见响声返回了仓库，见老王躺在地上，二人便放下了戒备。可就在这时，老王用尽最后一口力气回到了车内，发动了汽车。为了能和女儿过上幸福的生活，老王决定将假钞全部上交国家。最后做个小总结，保镖辛苦挣俩钱儿，却被黑帮来回玩，被逼无奈做卧底，小命差点扔这里。再见。